看那边，好，拆起来了，变成这样。哎呀，拆起来，好，不死心，再拆第二颗，然后把它割起来，这帆布嘛，拿远一点点，再用小刀把那个痕迹割下来。好，再来看看啊，是不是一样的？我想都一样。你看，都一样吗？注意看这里，远一点点，再远一点点啊，不要太近。一样嘛，都是这种品质的，做久就会坏嘛。这是装饰品嘛。哎呦喂，一样啊，都一样啊。我看那个卖蛋糕的，用这一圈搞不好还比这个还要坚固399，做1个月。那现在要把它修理好，就把它这一层看起来比较坚固嘛，对不对？把它放回去，这样就可以做回一把椅子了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道理啊？有。要不要算厉害了嘛？然后再把这一层拆下来，那随便粘一粘啊。这个物件要摕出来送人哦。真正好的都是免洗，这个也是烂成这样，烂成这样。这是什么胶啊？随便都胶粘一粘。你拍就好，不要用了。把2把椅子合成1把就好了。哎呀，这不要了。可是它不是会坏掉？对啊，那个坏掉了，没办法修了。然后我们再把它合回去，这样比较硬一点，做成1个就好了。行。这还可以做。哦吼！这样比较好了，我再看。拍下面。还是不够长哎，再用什么来粘呢？回收再利用。我再想办法把这边粘一粘，对不对？这样就还可以用。好了，录到这边了。好。